下一首歌曲，也是我们自己写的歌。那好，这首废话不多说，好不好？这首歌叫《Thanks to Myself》，献给你们。用尽生命，不错。舞台有点小，因为我们是以那个热舞社出身的，所以我们其实很想要跳舞，但是没办法跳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继续，再来我们下一首歌。怎样？你要讲笑话？不会吧？好，我们带来下一首歌曲《Action》。一定要做些什么举动，这变成却不再忍受，让一切都无法清楚，这是一切。
等下到后台领便当啊，对不对？那个，那我们接下来下一首歌带来，This is Six。We
Thank you.
如果表演完没有听到这声音，感觉就没有 perfect，OK， 对 ，OK， 好了，很高兴可以来到我们的台中回响。其实，我们一直很想要来这边表演，只是说一直没有机会，然后很高兴这一次有这个机会，可以跟那个赵师，你不要乱讲，对，好，朝思暮想啊，不瞒，反正就是朝思暮想的那个人啊。然后很高兴刚刚来一起表演，虽然是第一次见面不太熟，但是还是很高兴可以好像他们从高雄上来吧，对，非常的 rock。好，那我们剩下几首歌，希望大家再跟我一起嗨一下，好，那。下一首也是我们自己写的歌，叫《Life》。
我们再来，等一下还有下一团，我们最后一首歌曲，也是我们非常喜欢的一个乐团。这首是 Issues 的《King of Mario》。我相信有人在。好像被狗不掉，那个夜来照耀，我要的不是来笑，我看不到要多少人那最爱要是人生，那不如来一杯，就是我自己的家。Secret, one more class, this is not a simple fight. And I can win forever, and I can win the stress around. But I'll be leaving big, okay?我是暴力天明笑，谢谢。